甲流后咳嗽止不住，教你简单一招，清肺止咳化痰。最近很多人在甲流后出现剧烈咳嗽的情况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喉咙里又干又痒，稍微有点刺激就咳得停不下来，有的睡觉都会被咳醒，严重的咳嗽起来胸口都跟着疼。一去药店就被推荐一堆贵的止咳药、消炎药，钱花了不少，咳嗽还是断不了根。其实，在中医上看来，这多半是寒热壅肺导致的，只止咳不清肺，咳嗽就很容易反复。可以试试这个停背，能应对10几种咳嗽问题，不管是感冒咳嗽、甲流咳嗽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长期咳嗽，都能用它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你记住了吗？